中秋节快乐，祝福您和您的家人健康快乐，幸福平安。我是一条自由的小鱼，为了生活在海里寻觅，潮涨潮落自由呼吸，谁知陷阱将命夺去。刚才还在游来游去，现在却不能重返海底。为何人间如此美丽，可美丽的海岸鱼儿在哭泣。鱼儿鱼儿不哭泣，世上还有人类保护你。鱼儿鱼儿不放弃，总有一天会美丽。人啊，让儿求求你，放弃那些弱小的身体，上天定会保佑你，慈悲不杀生。